哦，你看，番石榴的头，知道吧？以前呢，番石榴的田呢，人家要卖哦，要用挖土机把它挖一挖，清一清，挖不干净啊！你看还有头，经过4、5年了，大概2、3年还是4、5年了。哦，你看，这个还是很硬的哦。那个翻土机的刀片打到的话，可能刀片也会受损。还有那个5爪的，5只爪的，1、2、3、4、5爪的那种。哦，那种农具啊，挖土，然后挖一个洞，然后种子要放进去，要来看看会不会发芽。秋葵的种子说要先泡温水30度，要连续泡3天啊，水都要换每天都要换清水啊。真的嘞，3天后真的好像有比较好的种子，好像出芽了，不过不明显，刚一点点落败。然后赶快种到田里面，又遇到那个雨季啊，农历的2月份雨季啊，有春雨啊，土比较湿啊，空气中湿度比较够，比较容易发芽嘞。哦，不然以前呢，种了100棵，但是呢天气热，发芽的好像不到10棵，